对，此地不宜久留。要去三村老树的路上。好了，走了，鞋子嘞。穿鞋子，走了。对啊，这里有蚊子。三村老树啊。行吗？就是。OK。哦，有一四岁十个月，我来到三村老树了。非常惬意的一个下午哈。哦，到咯。啊，这个边走还要边左右晃哈。对啊，很好玩。跟我们招手。可爱。走喽走喽。啊，看主人在干嘛？是在喂养。我扯进去了，来，给你，我怎么乱掉了？啊，放手哈，他们扯的时候就放手。啊，还有小羊哦。赶快一起来，来。对，你要拿。啊，我知啊，是准备好提行囊哦。拿多一点好了啦，你多一点啦，拿多一点。抢光光。啊、那边呢？那边小。有了惊恐的表情。对，他们说这么会吃啊。这么会吃啊，饿很久了。那这边呢？老山羊。大哥。不会的，他们很温柔的。你不喂，妈咪喂了，就还蛮好玩的。啊，小羊啊，小羊啊！啊，怎么都是你们？他已经卡好位置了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哦，买了两把牧草，啊，你要40块，有够贵。你本来就饲饱啊，一边一边创。啊，不要紧啊。哎呀，怎么他不吃我的？妈，会啦，因为他嘴巴在动动。你看，在吃啦，小羊在吃了。哦，我喜欢小羊。对啊，小羊在吃。我喜欢小羊。那么凶。一口啊，一口我的。白色的，来，羊
对呢，也可以这样子用哈、哦。你要这样弄。用啊，我就不给你。那也可以这样用啊。两个非常忙的母子，哎呦怎样，很肚子很饿，他肚子很饿，哎，吃太快了，吓到了。好了，进来不能就撞人家，就撞人家吧，一个就吧，哎呦，干嘛去娘家的，来给你爸爸，哎呀，好可爱呀、哦！胡萝卜，猪也吃吗？猪也吃、欸，这里有猪啊！猪吃素的呢，哈。还有红萝这是沉香猪吗？你要蹲着这样才咬啊！还有环境咬猪，小白兔咬。给我。你不要放开，你不要放开。今天底下唔在是。好可爱，你看。人家养也是。不要讲。谁先爱哈？哦，阿飞猪会不会疼？小白兔，哦啊，这只猪啊，哦，小白兔，你也很烦哎、欸，要喂它，好恶心哦。不会啦，它也饿啊。你喂它就好了。你看小白兔在这边，跑过来了。你喂小白兔，快点啊！我帮你引开它，快点。哇。这里，哎，个小白兔，你整个都丢下去哦，你要拿着啊。给我啦，没有了，对，没有了。哎，对，这里很小只，这里，哇 ，Q 的好 Q 的，哇，跑过去，你不要整个丢下去啊，老瑞不要喂了啦，你整个都丢下去，没有了，所以我要玩，对。百香果藤呀，树藤，就树藤呗。那还有百香果的花，哇，好漂亮！我原来我刚在路上有看到，因为才一朵，我就过去，我就来不及问，就算了。很特别，它花很特别。对啊，原来它的叶子长得跟……来介绍阴阳果，什么是阴阳果？你怎么何为阴阳果？这个就是阴阳果啊！你说什么？它是雌雄异株，花期在6到8月份。你说什么？说什么？然后再介绍一个。墙壁这个好像鹿角哦。这朵花。很特别哦。很特别的花。鹿的角什么？那里啊，你看墙壁上。那还有一个像鹿角。鹿角的东东。植物啊，那。嗯。大颗的那什么、啊？消肿哎，好大颗的。消肿是吧？那我帮你揍一顿，然后再敷那个看可不可以？不可以是吗？走。